周三上午，国民党秘书长李四川协同组织发展委员会主任委员苏俊斌共同贴出公告，正式展开总统候选人的提名作业。李四川向媒体说明了登记时程。原则上在这个20号就开始临表以及联署，那到5月16号，那17号、18号就办理这一个登记，最晚在5月底之前应该就可以产生我们总统跟副总统的这一个人选。然而就在国民党贴出公告的同一天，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已经发表了参选演说，正式启动选战，而国民党却还要到1个半月之后才确定人选。部分党内人士认为这样的时程实在太慢。另一个问题是，如果不止一个人登记参选，应该依照什么样的规则决定候选人呢？另一位国民党中常委李昭平认为，希望能够尽早确定那个机制，不管是任何人出来，我们应该全党大家都一定全力支持。你期待的机制是什么？我期待的民调还是党员投票，或者其他？我期待的机制就是要开常会，大家来讨论。目前是两个机制，大家还在讨论中，所以我希望尽早在中央大家能够集思广益，选出一个最好的机制。截至目前，一般看好国民党有可能也够分量投入总统选战的，包括现任副总统吴敦义、党主席朱立伦、立法院长王金平和副院长洪秀柱。但除了洪秀柱以外，另外3个人都没有明确表态。据了解，洪秀柱可能在下周一登记第一天就到场领表，而其他3人最迟要到5月上旬才可能明朗。也有台湾媒体报道，朱立伦预定5月3日、4日率团到中国大陆参加国共论坛，并且可能和习近平会晤，因此最可能宣布参选的时间是国共论坛结束返台之后。此外，台湾联合报周三公布了一份最新的民意调查，结果显示蓝营4位可能参选总统的人选中，朱立伦和蔡英文的差距只有8个百分点，是蓝营中胜选几率最高的人选。自由亚洲电台李彤，台北报道。